私募基金二十讲硅谷投资人的法律必修课，我是美国律师刘小笑。之前几期呢，我们介绍的都是私募基金中的详细概念，但是呢，除了具体的知识点，我们还需要了解私募基金的投资大环境。那么说到大环境，就不得不聊到美国的 CFIUS 审查。欢迎来到 OneMinute US Law 北美法律第一频道，记得订阅我们，并且开启小铃铛，获取最新视频哦。我们大部分人听说 CFIUS 应该都是在2018年特朗普呢颁布了一个法案叫做 FIRMA， 当时我还在微信公众号上写了一篇十万加的文章，就是来解读这个 FIRMA 法案的。但其实呢，美国的外资审查制度已经有百年历史了。早在一战期间，美国的威尔逊总统为了防止德国在美国投资军事相关的企业，就颁布了敌国贸易法。这样一来呢，美国总统就获得了处理敌国贸易相关事务的权利。但是因为在战争之后，美国需要开放政策大量吸引外资，因此在这个阶段并没有实际审查外资的法案或者是专门机构。在20世纪70年代，美国呢进入了滞胀时期，这个时候呢，欧佩克国家却用石油美元大举购买美国资产。于是呢，在1975年，也就是美国的福特总统执政期间 ，CFIUS 也就是美国的外国投资审查委员会正式建立了，这标志着美国开始正式设立外资审查制度。但这个时候呢 ，CFIUS 呢仅仅起到一个研究分析的作用，并没有实际上能够限制外资的级别。接下来就是制度形成期，在美国的80、90年代，日资大量涌入，促使了一系列法案的通过，其中包括1988年里根总统签署的埃里克·费洛里奥修正案，和1992年老布什总统通过的伯德修正案。在这个时期呢 ，CFIUS 摇身一变，不仅有实质审查权了，而且还可以采取强制措施了。至此，美国的外资国家安全审查制度正式形成。新青年之后的911事件，让美国的政府和老百姓都慌了，国家安全问题迫在眉睫。迪拜港口修正案点燃了导火索，美国总统小布什在这个时候签署了 FINSA 法案，这让 CFIUS 的权力再度膨胀，审查数量也是大幅上升。美国的外资审查制度在这一时期逐渐走向成熟。最后一个阶段呢，就是2018年到现在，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正处于一个 CFIUS 再度强化的阶段。这个阶段让美国担心的就是中国威胁。2018年特朗普总统通过的 FIRMA 法案，让 CFIUS 管的范围更宽了，管的方式更细了，而且呢，负责的人更多了。拜登总统上台之后的一两年，我们还以为拜登会弱化 CFIUS 的权利，可是没想到从2022年9月，拜登发布第14085号行政令之后，将这一法案再次强化。从这五个阶段我们就可以看出，每当美国感觉到外国的威胁的时候，就会再次强化外国投资审查的力度， CFIUS 的权力也会再度加强。 CFIUS 是由财政部牵头的，它的成员包括9个有投票权部门的负责人，包括财政部长、司法部长、国土安全部长、商务部长、国防部长、能源部长、国务院国务卿、美国贸易代表、国家科学技术政策办公室主任，2个无投票权部门的负责人，包括劳工部长和国家情报局局长，还有5个观察员部门负责人，包括白宫管理预算办公室、总统经济顾问委员会、国家安全委员会、国家经济委员会、国土安全与反恐委员会。从审查力度来看， CFIUS 对于外国投资审查的力度也是在逐年加强。从2005到2008年期间，这个时间呢审查力度比较弱，总共接到了468个申请，并且只对其中的37个进行了审查，占总数的7.9%。从2009到2016期间 ，CFIUS 的审查力度逐渐加强，一共收到了938个申请，并且对其中的398个进行了审查，占总数的41%。最后呢，就是2017到2019年这一阶段呢，审查力度再次加强 ，CFIUS 呢总共收到了697个申请，并且对其中的443个进行了审查，占总数的63%。而中国被审查的案件也是在逐渐上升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图中绿色的部分就代表中国，这个绿色部分呢基本上是逐年增加，并且始终保持在前10名，其中有几年呢甚至基本上已经达到了1名。 CFIUS 审查分为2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是一般审查阶段，为期30天，如果认为项目存在疑虑的话，就会进入第二个阶段，也就是特别审查阶段。特别审查阶段呢为期是45天，在这个阶段呢 CFIUS 可以直接做出决定，或者是报告总统做出决定，总统会在15天之内做出决定。美国对中国的投资交易案关注度特别强，历史上仅仅发生过6次总统发布行政令叫停的交易案，其中呢5次都是直接与中国公司相关，有1次呢是与新加坡公司相关，并且呢这个新加坡公司还是与中国间接相关的。其中呢就有2012年，美国三一重工旗下的美国子公司罗尔斯收购美国俄勒冈州的4个风电厂项目，2016年福建红筹投资基金的德国分支机构福建红筹收购德国 S创 的美国分公司，2017年，中国国有资本风险基金投资公司支持的私募股权投资公司峡谷桥资本试图收购美国的莱斯迪半导体公司，2017年，新加坡国通收购美国高通，2020年，北京中长时机信息技术股份有限公司收购美国公司 Stay in Touch，
2017年，字节跳动收购美国公司 Musical.ly。这些案件呢，都是被美国总统发布行政令叫停了。看到这里啊，我们的华人创业者一定都是后背发凉。那么 CFIUS 审查的标准到底是什么？什么叫做控制权交易？什么叫做非控制权交易？什么样的交易会被强制审查？下一期呢，我们就来详细的介绍一下。私募基金二十讲硅谷投资人的法律必修课，我是美国律师刘小笑，我们下期再见。如果今天的节目对你有帮助，那就帮我们订阅、点赞、分享吧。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你的法律问题，我最关心。